断了一次底线没断线，这一板下来就断了两次线，还是救心线，那挺好的嘛。说来就要高品质的机器，像这样他才满意。是，他这不连几位的，坏了换一次。就这个红色的金线一次线没断，那挺好。黄色的金线质量太差，那只要不断线，工人做的就轻松了。对于我们来说太难了，这一台机器精心调出来的才能达到这样的效果。他要就是满意才对啊。
看一下。这个花板断几次，谢谢。